好，我今天早上有讲了，就是一下，就是我们现在有在做一个计划，就是我们希望把就是 Coco Japan 的就是网站中文化，然后目前的名字是在家学习时间表，然后其实呢，就是在今天以前，就是我们已经在那个 Slack 上面募集那个日翻中的勇者，所以已经帮我们翻完总计82条的条目了。所以就是，其实到今天之前为止，就是82条已经翻完了。然后， yeah, yeah, yeah. 然后我们现在还缺的是那个英文的部分，所以想要再去继续征求大家，就是是不是我们可以把，就是从日文把它翻英文，或者是你可以看成中文把它翻成英文，我们还缺62条。对，所以就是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就欢迎来找我，或者是你可以在EDU 频道上面找到我们这样子。然后今天因为那个大收有很多那个就是临时小学校相关的提案，然后就在今天呢，就是我们有新增的一些提案。哎，我找一下网址。哦耶！太喜欢。好，因为今年小学校的计划比较特别，就是其实上面很多就是大家来提案的内容，都是很多都是我们就是先去跟很多合作的伙伴就是收集他们许愿的内容，所以才有了这么多就是提案的样貌出现，就是包括可能有一些自学的平台，或者是像幸福存折，就是我们在今年2月的时候。我跟一些专案伙伴一起去那个三峡的小草书屋，然后去听他们的一些需求，然后把它成共笔之后才发生的，就是工程师看到我们的共笔，然后把它变成一个真实案例的事情这样，然后接着就也有很多专案都是很多都是这样形成，然后也是很感谢大家就愿意想很多点子然后上来提案，然后今天新增的刚刚新增的就是那个 Timon。他做了四字题库这个，然后今天他虽然没有上台，但是他就是好像在那个8月15号就是要再复活那个蒙点松，就是顺便帮他打广告一下，就欢迎大家报名蒙点松。然后最后就是那个我们今年做临时小学校这个专案的过程，我下礼拜六会在那个 Coast Cup 讲这件事情，所以欢迎大家来听这样子，谢谢。应该是问为什么不需要报名？就报了。有录影，每间教室都有录影，但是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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